据媒体报道，王菲前夫李亚鹏2012年与兄长投资房地产项目石本，因债务问题闹上法院。当时法院判李亚鹏支付4000万元人民币，但他未有履行裁判，而被列为失信被执行人。案件被高等法院裁定重审，因再次进入审理阶段。从文件中发现，他于2009年已注销新疆户籍，身份资料已变为香港永久居民。据了解，案件于上月26日开庭审理，因案件执行终止，将等待再审审判结果后进行下一步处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